我爸爸新冠肺炎以后啊，咳嗽了很久，那试下来这个方法真的非常好。如果你身边有咳嗽很久不好的人呢，记得分享给他。Hello， 我是米苏，先说一下我们家的经历啊。我爸爸肺炎挂水吃药好转以后呢，还是一直咳嗽，大概半个月了啊，真的挺影响他晚上的睡眠和白天讲话的。那我们有试过那川贝炖梨啊，然后白萝卜皮煮枸杞啊，蜂蜜水啊，包括川贝枇杷露这些也有在吃，改善不怎么明显啊。后来呢，我想起来之前看到过的这个虎奶菇，试了还真的挺好的，有明显的缓解，真的太开心了。因为啊，我们试下来是很有用，所以我也查了一下，它确实对润肺平喘、缓解咳嗽有好处啊。而且呢，关键它是一种菌类食物啊，我感觉会比较放心。你也知道，有时候吃药太多啊，就会怕有这增加肝肾负担，特别是有基础病的老人和孩子。那我们家是炖汤来喝的，3种情况的搭配你记一下。含硒白啊，特别是顽固的虚寒咳，用虎奶菇、雪梨、杏仁、无花果、陈皮加上瘦肉炖汤来喝。那如果是黄龙痰的热咳，用虎奶菇、麦冬、川贝一样炖汤啊。这个虎奶菇啊要煮一定的时间啊，不要泡水啊，效果出不来的。那如果是体质差，伴随脾虚，特别是老人孩子，可以用虎奶菇、羊肚菌、无花果、茯苓、麦冬，希望对你也有帮助啊。我会持续更新健康变美的内容，谢谢点赞关注啊。